油炸咖啡豆喝过没？村里的咖啡师今天来试试芝麻油风味的，感受一下油温，180度放入咖啡生豆，小火慢炸，几分钟后开始噼里啪啦一爆，咖啡爆开非常密集，赶紧起锅降温了，搞了个深度烘焙。浓郁的咖啡中伴随着非常浓烈的芝麻香气。静养2天，充分吸收精华后，开始研磨制作咖啡。咖啡机先吃。使用祖传研磨棒将豆子涂碎后研磨成均匀的颗粒，转个9981圈收工。检查一下，对齐颗粒度。打开祖传摩卡壶萃取咖啡，咖啡粉装满粉碗，用祖传不粉器铺平，装入山泉水，您仅仅等待萃取。进入萃取工作室，来个导热板，糊锅中做。师傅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踩住我的柴火了，生个近火，做个柴火咖啡。添柴加火，保持火力，然后静静等待2分钟。等待时间看下猫师傅，最近换了个新手机，猫师傅都拍得比较帅。等了几分钟，咖啡终于出来了，开盖看看，琥珀色浓郁的咖啡滋滋声喷涌而出，咖啡香气扑鼻，还有浓烈的芝麻香味，油脂丰富，看起来真不错。来个咖啡杯，香气十足。使用奶泡融合拉花，做杯芝香拿铁。转圈圈融合半杯后，再倒一个小拉花就做好了，真不错。来，宝贝们先喝，尝尝这芝麻风味的油炸拿铁咖啡，入口浓郁的烟熏黑巧风味，口感绵密丝滑，同时回甘明显，伴随着芝麻香醇的尾韵，不错不错。来，猫师傅干杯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宝贝们有空来喝啡。